好，接下来的时间就是这个众所期待的 Lightning Talk 啊，因为每一场 Talk 只有5分钟，哦，那讲者必须在这个很短暂的时间内，必须要秀出他的创意啊。我join这个conference 也是在08年的那个 Lightning Talk 开始哦，那时候我就是 demo 我自己做了一个小小的 framework， 那在那次 Lightning Talk 上面，我就是很不幸写 live demo， 然后结果当场就喷了很多 exception 哈，所以那一阵子你只要上 Google Search Never Live Demo 都是那张照片，哦，所以这个是常常大家在这个 conference 上面都会有的顾忌啦，好，那接下来的时间就准备交给 CC 连，好，来给我们主持这个 Lightning Talk。那也希望就是今天的这个 HTML5 的 session 呢，能给大家带来很多的收获。好，希望大家可以回去可以想想看，可以应用在现在很多的 device 都可以支援这个 HTML5。好。好，5分钟。好，你要宣布一下吗？要宣布一下吗？Lightning Talk 在5分钟。各位好，我是博强。看到这身服装，今天都很好认哈。那个，由于其他会议室还在非常精彩的延后中，非常精彩的 delay 中，那我们尽可能的去催了哈。所以我们的 Lightning Talk 也顺便让大家休息一下啦。其实说实在做了2个小时也是蛮累的吧哈。那我们就正式的把它延后5分钟开始。好，正式把它延后5分钟开始。好，所以就在35分的时候，请大家再回来。那如果你会害怕站不到位置的话，就请朋友帮帮忙吧。那你也知道 Lightning Talk 都是很热门的嘛，等一下走到一定都是坐满的啊，对吧？所以多担待吧。好，35分开始，谢谢大家。可以先报，失物招领，失物招领，现场拾获一个万宝龙的皮夹，哦，里面有我看看有什么东西，有悠游卡跟大润发的会员卡，有遗失的乡亲请来讲台这边认领 ，Thank you。那个什么？我一直在找一个可以让这个牌子正面一直在前面的方法，可是我也找不到。我们有双面胶，就粘住。粘住。有啊，我本来穿衬衫，我把它拿那后底的夹子把它夹在这里。要不然你可以学我。直接贴。那一段我聪明啊，聪明，我喜欢这招，以后可以学。洗洗脸刷一下有多少钱啊？不好意思哦，失物招领第2班，现场拾获一张电话卡，封面是一个那个农友在收成的那个照片，有到电话卡的，请到这边来认领，谢谢。
厉害，这个你可以看出来是 mini display port。应该只有那个大小，就是这个大小应该是。好 ，OK 哦，好，谢谢。嘿，你好，OK， 辛苦你。然后等下帮忙，就是让讲者知道他在下一个讲者是谁就好了。帮助他知道下一个。就是说叫他准备这样。你要试吗？没有，汽车。应该不会吧？哎呦，你今年比较顺利啊！恭喜你发达了。对啊，就是比如像他上来嘛，你就要请第二位，比如他准备这样子。对。哦，好啊。测试是好事。可以拿下来给他。对啊。可是他就只有5分钟，没用吧？没有，1分钟。好 ，OK。对。然后因为好像照位置照位置吗？他们有照位置。还没。嘿。我有朋友他从他从前来然后它里面有一本书，是蓝色透明的那个红色盖子。这盖子，对，谢谢。好。隔壁还没好是不是？隔壁还没好，好，隔壁还没好，那我再找一下。没事了，找到了。哦，好，没关系，再失物招领一个，现场都拾获一个那个 Mac 的 Mini Display Port 的盖子。有谁掉了再来这边拿哦。没办法，而且掉这个啊，怪我了。小飞的，再降低它，麦克风测试，嘟嘟嘟。
好，给我了。是哦，这个开场好像他应该现在。那个 Lightning Talk 的讲者麻烦靠前面这边找我们可爱的助理主持人那个柠檬姐姐跟那个芒果姐姐。